大家好，我是交通小王。今天到达崇左的一个景区，在景区的附近住了一个酒店。今天晚上突然降温了，特别冷，所以打开空调制热。打了一会儿，空调出现了这个代码啊，然后就不工作了。空调是海尔的EP版的挂机，应该是个变频的吧。现在出现 F1故障代码不工作，大家有没有知道是什么问题的？开始我还没注意啊。然后屋里边觉得越来越冷了，突然发现空调不运转了，已经十几分钟了，一直显示 F1。一会儿我给它关闭一下，然后重启，看看能不能正常工作，然后在网上查一下这 F1到底是什么意思。刚才在网上查了一下，海尔空调显示 F1是室内温度传感器故障，就是环境温度传感器出现问题了，不是开路了，就是组织发生漂移了，应该换个传感器就好了。咱们现在给它重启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正常。如果还是报这个故障，那样就彻底完蛋了。现在咱们拿了遥控器给它关它，然后再开一下试试，还是显示 F1。一会儿把空调给它关了，别让老板以为是我给他用坏的。他不知道这个变频空调啊，现在这个质量差得很，经常犯些乱七八糟的毛病啊。这个故障既然是室内机故障，修起来就比较简单。这个故障应该换个室内温度传感器就可以了，没有太大的问题。既然现在搞不定，天又这么冷，只能把被子多盖一点，因为毕竟已经晚上11点多了，也不去打扰酒店的工作人员了。